啊，各位嘉宾啊，每一个成员啊，还有就是协助我们今天的场面啊，把这个场面呢弄得很热闹的啊，一些朋友啊，一些帮手 啊，还有呢各位观众啊，大家今天来呢我们来参加这个新春的一个晚会。其实呢这个气氛呢，其实它已经可以带出来哈，我们其实我们的这个新春呢是非常的热闹，而且呢我们在这里呢也是迎接这个新春哈。所以在这个迎接新春的时候呢，其实我本身也是一个喜欢热闹的人哈，所以呢我们趁这个机会就举办了今天的庙会所以今天庙会呢我们显得很庆幸，很庆幸呢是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有很多演出的嘉宾呢，他们都很热心他们很有诚意，很热心的来演出还有呢就是我们也远请到一位来自中国四川的一个变脸大师为我们演出这几场今天呢有还有呢我们的潮剧我们的潮州会馆他们的戏剧组所演出的潮剧其实是一个非常我们可以说是一个非常殊胜的一个姻缘他们来演出就铸成了呢这个我们今天的庙会呢的气氛呢非一般可虽然说刚才我们有遇到一些小小的麻烦就是邻居我们这边隔壁都有一些投诉投诉说我们太乱了可是呢不乱的话就没有这种气氛了如果是没有装上麦克风的话只是清唱的话我看这个场面会闷所以呢我们虽然遇到一些小小的麻烦可是我们那个热闹的气氛呢不会因为这样子而减少所以呢今天我们要感谢要诚心的感谢所有演出当然我们演出的每一个成员就是我们的各位的歌唱者他们是由个人的身份来这里呢为我们献唱所以我们用热烈的掌声呢感谢他们好不好还有呢就是我们三清三清福利会的全部的朋友们他们也很热烈的很热心的为我们这里呢把气氛弄得很好而且呢他也把那个传统的一些游戏让小孩子或者甚至我们大人都在那边玩是把整个庙会的整个气氛呢都弄得很热闹所以我们也用掌声来感谢他们还有呢各位所以协助我们圆满的完成这个庙会的每一个人我代表香山寺向你们诚心的感谢这样希望呢有一些人说今年的庙会呢比往年来的人多来的热闹其实呢这个是我们里面我们演出的内容是非常的丰富所以呢他才能够把这个整个场面演得这么好最后呢我也在这里呢借这个机会呢恭祝大家新年快乐万事如意谢谢大家我们非常感谢香山寺监院尊敬的真诚法师那么没有他的发起也没有这个庙会所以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来谢谢我们的
真诚法师就因为他的发起要主办这个节目，我们这几年来才有那么热闹的庙会来呈现给大家。佛教教育及文化中心主办2009年新春庙会节目到此呢也已经接近尾声了。我请代表大会祝大家新年快乐，身心健康，福慧双增。好，那现在呢我们是要进行传灯仪式，那么我们有请走过去，那么大家慢慢。